共寮奥迪地区尖山角街这几年环境整理得相当宜人，来到这个住家外墙全都有彩绘，让社区更具有色彩。另外再往里头走，就可以看到尖山角街海滩还有其周边硬体设施都很不错。这里也是石碇溪口汇流处，河里的生态相当丰富，也吸引许多钓客来这里垂钓。在共寮奥迪人里里，我们这个尖山角街哦，这一个私密景点，那在这几年来，那有里长还有志工他们团队的一些努力之下，已经把整个环境整理得非常的好。那现在也是一个网络非常非常的红的一个私密的景点精英档哦。那所以每到假日的时候，又会有很多的游客来一探我们这个尖山角街海边之美。近年来爆红的奥迪金银岛是独木舟和力士划桨的圣地，因此一到夏季就涌入人潮，每到假日广场上停满车辆。虽然地方乐见观光产业有起色，但是随之而来的垃圾还有车辆快速通过巷弄间的噪音，实在让居民很受不了。一眼弄的这七彩拱门也很漂亮，还有我们的椅子啊，还有我们最近的海滩沙滩都整理得很棒，我们公所给我们流动厕所，然后洗手的、洗冲澡的都有。拜托各位游客到尖山角街来，拜托拜托，在进出尖山角街部落的时候，速度一定要放慢，因为我们长者居多，我很担心你们来玩一定要顾及到长者的安全，还有周遭的环境，一定要把垃圾回收物都全部带走。很多游客来，却造成了在地民众的一些不便哦。那尤其这些游客来，因为时常会误闯，或者是车辆行驶非常的快，然后这边又是长者居多，长者跟小孩居多，所以我们也希望哦，这个属于大自然环境是大家共有的。那我们也希望，这些好朋友来到了在地，打扰到在地的民众，大家也能够发挥公德心。至少你来了之后，然后大家互相尊重，也应该把你的垃圾一起带走。我们一起来共同维护这样子这么美的一个大自然环境。议员表示，这几年下来看到尖山角街环境改变，有赖于里长和志工共同努力打造，因此他也协助在尖山角街一带设置装置艺术，增添社区亮点，也希望社区环境越来越好。而里长也说，很感谢这几年由区公所和议员的协助下，陆续将尖山角街打造成宜人舒适的居住和旅游环境，但也呼吁游客发挥公德心，离开时将自身垃圾带走。还有这里老年人口居多，也请经过时降低音量，一起当优质的游客。谢晨威，共寮采访报道。